哦，你看一下你们这个喷淋管过来这个喷头，这边过去那几个喷头全部藏在这个风管里面了，根本起不到灭火的作用。你这必须要在这个风管下面再加一排喷头，知道吧？我还给你加2排，这个规范要求说风管要大于1.2米才加，我这个风管连1米都没有，我为什么要加？规范是规范了，但是你现场得按现场实际情况来呀。你这个地方都把它挡住了，都起不到灭火的作用呀。哼，恨什么恨？这里验收不通过，罚款1万。啥？罚1万呢？监理员工，你这个有点滥用职权了啊！这个地方不用罚款，让他们把它整改好了就可以了。员工快过年了，你怎么胆子也变大了？1万你都敢罚？我胆子大。还有比我胆子更大的，我过年不是要结婚了吗？我之前跟我丈母娘谈好的10万彩礼，临时给我加到20万，我找谁说理去啊？那如果你是这个情况的话，他要罚就罚吧。小姐姐，男人的心酸你不懂，冲冠一怒为红颜，贷款要还几10年。